全新迪爵发动机异响，齿轮箱漏油，这些情况你们有没有遇到过呢？这辆车是我去年2023年9月中旬买的，到现在刚满1年多一点，目前行驶了3万公里。在这1年的用车时间里，没有出现过什么严重的问题，就换过2条轮胎，还有刹车片这些消耗件。齿轮油跟机油都有定期做保养，齿轮油是3000到5000公里左右换一次，机油一般是1000公里左右换一次，有时会到1200或者1300公里才换。每次换出来的机油还算比较干净，换的主要是原厂机油 M300 为主。但在大概行驶了半年左右的时间后，齿轮箱就有漏油的情况了。当时发现漏油的情况还不算很严重，就没有去做处理了。当时想着应该问题不大，想着会不会是换齿轮油的时候没有弄干净。后面的情况就如你们所见，漏油的情况已经非常严重了。早上去取车的时候都能看到地上的油渍。发动机的情况也是不容乐观。我记得有一次在等红绿灯的时候，旁边的一位路人还跟我说：“你的发动机声音怎么这么响？”当时我还没有这个感觉，因为你经常开机车，并且还戴着安全帽，发动机的声音是慢慢变大的，一时间是难以察觉到其变化的。去换轮胎或者换机油时，机车师傅也没有跟我说什么，但之后我也有去注意发动机的声音，慢慢的我也发现了这个发动机的声音变大了，并且没有之前那么平顺。在这里给大家听一下原声吧。能很明显的听到发动机的声音不平顺，有非常强的顿挫感。后面我去问了一下机车行的师傅，他们一听声音就知道发动机的曲轴出问题了。导致的原因有很多种，机油的不良、机油太久更换，还有机油的润滑度不够等等，都会导致发动机的曲轴出现磨损。针对齿轮箱漏油及发动机曲轴磨损这2个情况，我上网查了一下，发现并不是个例，同款车有挺多车友跟我出现了同样的问题。针对准新车及保养相对周全的条件下，出现漏油及曲轴磨损这2个情况，我自己推测由以下几种原因导致的。第一就是设计缺陷，齿轮箱及发动机都没有能获得很好的散热，导致气压升高及金属疲劳，硬度降低。第二就是曲轴的材料硬度不够，曲轴在频繁的运动中容易磨损，齿轮箱的密封胶套不耐用，耐高温能力不够。第三就是加工的精度不够，齿轮箱的密封性差，加上工作温度高，压力大，密封胶套不耐用，漏油就成了必然的事件了。1年的机车就出现这么大的情况，我是比较失望的。目前车辆已经联系机车行送回去原厂检测了。有买同款车的，关注一下自己的车有没有以下这种情况，有的就在质保期间赶紧送回去原厂维修。另外我想问一下大家，山羊的发动机质保是多久的？后续的情况我会持续更新，感谢大家关注。